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这节课我们来看一下关于 count if 的这个作业题。作业题的要求和我们前面讲课的这个要求是一样的，但是它提示我们要注意空单元格的处理。但是现在我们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情况，所以先不用管它。当异常现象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再做进一步的判定和处理方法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如既往按照我们前面讲的这个例子，这种方法来做。区域这个区域，条件也是这个区域。好，确定。然后用 F9 来看一下。那么这个里面呢，基本上没什么变化。变化呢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变化的地方，就是这两个空的单元格，它显示为零，其实是没有参加计数。如果它把空单元格也计算在内，应该是二，但由于没有计算，它又必须显示一个值，所以它显示的零，实质上是没有参与计算啊，没有参与计算。好，那么我们也先不管，那一来。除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看其他都正确，只有两个错误值，这两个错误值恰好就是这两个零值的地方，因为一除以零是没有意义的，会出现错误值在 Excel 里面。好，那么出现了这个错误值，麻烦就大了，因为最后我们是需要用 sum。或者 sum product 这个函数来进行求和，就可以得到了这个不重复的指路个数，像这个一样啊，或者像这个一样，都有用到 sum 这种求和。那么我试一下用 sum product， 它能不能忽略错误值？也不能，对吧？里面有错误值，它忽略不掉。那么所以说我们这个问题就麻烦了，先去掉。怎么来解决呢？看一下，当一个数字里面既有数字又有错误值，或者说当一个数字里面有错误值的时候，怎么去处理？按照常规的方法是用 if 函数来判断。啊 ，if 函数来判断。我们要么把这个错误值变成一个数值，要么把它变成文本，因为求和的这个 sum 函数它是忽略文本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这样一下，先不要做这一步，先进行判断对这个区域，如果这个区域有空值，那么我们就让它显示为空，如果不为空值。才按照这个方法来做啊。那么具体公式怎么写呢？可以这样来写 ：if， 然后我们把判断是否为空的这个 is 类函数就派上用场 ，is blank， 好，选择这个区域如果有空，那么我们就为空；如果没有空，不是空的，就按照正常的这种方法进行计算，然后最后确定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按 F9 看一下，凡是有空的地方，它不再显示零，而是显示一个双引号，代表空值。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了 sum 函数是忽略文本，这个空也算是一个文本。不计算在内，那么我们就用 sum 就完成，或者 sum product， 这个时候用 sum product 的话，
还是按这三个键啊。好，那么我们还是使用公式等一点的这个啊，这个就是怎样来判断处理有空值的这个区域啊，一样的，比上面就多了一个环节，就是判断空值啊，判断空值各有各的处理方法。那么当然也可以用其他的方法，大家不妨下来自己啊考虑一下，看有没有其他的解题思路。好了，这节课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